若是逐工为生活咧走总，但是也是真歹趁食，应该是会感觉无力绝望。卫福部的统计，2022年台湾低收入的人口28.8万人，占总人口数的7.24%。若进前，2013年的台湾是有36.1万人红列为贫穷，这个数字这10年来是落降的。不过，根据着民间社福团体的统计，台湾真正的散车人口恐也是高达280万人，这个数字相差10倍。台湾社会是不是已经来到体感贫穷呢？咱今日贫困的二小家庭，要带你来了解，伫个囡仔天真的背后，蕴藏什么款的问题？顶一代的经济状况，佫会互遮个囡仔的未来排着什么款的压力呢？做伙来看。贫穷可能造成孩子就容易我们整个社会落叶。台湾的经济起飞了，还是有些家庭3代人都脱离不了贫穷了。这样的比例这几年大概维持10到12左右了。贫穷世袭的问题在台湾的社会里面的确是存在的。爷爷英文怎么说？Good father。哦，奶奶呢 ？Good mother。早安英文怎么说？75岁电话讲，甲正咧读大班的孙仔安安坐伫门口等出外上班的阿嬷转来。电话讲正一字一字甲安安讲英文。摩托车英文怎么说？Motorcycle。哦 ，motorcycle。脚踏车呢？bicycle。解法有写，1+2有写对。无甲老母带做伙，安安甲阿公阿嬷做伙大，因为经济不好，和政府认定是低收入户的家庭。你想吃什么？饭哦。你要跟奶奶吃还是跟爷爷吃？奶奶跟爷爷。我早上起来就这边只有一个卖早餐的，我就买2个三明治，一个25块，我就吃2餐了。我老婆每天给我200块，100块钱是买3个人的早餐。另外那100块钱买小孩子的。逐工就算欠长咧度，电话讲有缘无存钱，会当和这个安安甲其他共年岁囡仔共款去补习英文活动。他喜欢画图啊，喜欢什么？但是呢，这些画图什么的话，要参加的话，又要多花钱啊，没有这个多余钱来花。墙壁都画，乱画啊！我说不要乱画，这个房子是租的，也没有钱赔给人家。厝内壁变成安安的画布，连安安的佚佗物啊、甲画笔，甚至是鞋啊，拢是别人用过。这些都不用钱买的，拿回来我们就洗一洗，晒干了就给他穿了。这是谁给你的？奶奶。我老婆在那个幼稚园当清洁，这些玩具都是幼稚园他们玩的不要了，我拿回来洗一洗给他玩。你有没有最想做的事情？玩具。你最想要玩具啊？还有什么？那是什么？画画。囡仔愿望伫一般的家庭是真容易满足的愿望，不过对安安甲电话讲来讲，是一种过度的要求。这要很省啊，不省的话真的不够用。尽量不要出去，因为出去就要花钱。钱是电话讲照顾安安上烦恼的代志，未来开销敢若会愈来愈济。这个问题普遍存在伫弱势家庭中，嘛是另外一个家庭的缩影。我们都睡这里，因为眼睛不好，所以没有睡2楼。林先生带采访小组行入涂骹铺纸板的房间，这是伊甲3个囡仔困的所在。小6那个睡这里，里面对。小6睡这里。哎，对对。52岁林先生本来是咧凹铁机仔的，因为一日目睭歹去，伊还有一个2岁大的囡仔要照顾，种种原因会无法度继续上班。无收入，生活都出现问题。他现在几岁？2岁8。2岁8个月。我去做的话，3点半就要去接了，又没办法回来。所以现在没有在工作。对。上学还要注册。国中还可以了，高中的话就要用到钱了。生活可以过得去吗？哎，就勉勉强强的。囡仔愈来愈大汉，开销嘛愈来愈大，伊真烦恼。因太太过身后，留这栋旧厝，因为有不动产，所以袂使算是善假户，变成边缘的善假乌数。
有一些情况就会导致他事实上他每月的收入和支配所得是不符生活需要，乡下地方特别明显，他有一些遗产，那个遗产可能价值超过了法定的标准，导致他就不被认定为低收入或中低收入户。贫穷家庭的贫穷线的边缘户，这个贫穷率大概2.5%多了，100个家庭，大概2.5个家庭是低收入户或中低收入户。在台湾生活陷入困境的家庭，政府统计低收入户和中低收入户的人口有58万5千人。不过，根据民间社福团体统计，贫穷的人口有280万人，其中有220万人是被排除在社会救助体系之外的贫穷边缘户。也因此，在台湾体感贫穷的情况是越来越明显。一般的感受到的贫穷，就是所谓的体感贫穷。台湾最近这几年来，体感贫穷会比较明显的，因为我们目前定的贫穷线确实是比较严格，所以贫穷线以下的这个所谓的贫穷的人数，长期来都被认为是低估。如果以政府部门它的公式一计算之后，没有掉入这个区块的家庭，它就是不能给你任何补助。我们确实有超过2成到3成的家庭，它就是边缘户，这些家庭反而需要关注。在台湾政府列册下的产假数字，最近10年的这个产假人口，差不多逐年都减少。2022年，台湾低收入户的人口数有28万8千人，较无1.3%，毋若比日本、韩国较低，嘛比美国、英国、加拿大、甲德国的平均率低真多。不过，这个数字敢会当反映真实的现象？2019年台湾的总人口贫穷率是6.14%，那儿童的话大概是3.86左右，总人口的贫穷率跟儿童的贫穷率比起这42个国家来讲，相较是比较低的。总人口的贫穷率是第5低，那儿童的话是第3。欧洲国家会考虑到贫穷其实它有几个面向，当然包括经济所得是一个，工作的时数、工作机会够不够。第32度的高温，廖先生伫日头下，规身躯当干，整理废木材。像这个吃物都不要了啊！你看都是钱，还可以再利用的。保特瓶我回收那个都还可以，等于是再换钱。拆回来铁皮屋先放旁边，这个都还可以换现金。租25坪工厂厂房，8上插腿，这就是廖先生困的所在。一楼除了囤真侪回收物，无什么家具。这个都是人家不要给我的，当桌子、夹饭的、饭桌啦呢哈。这个有个厨房，茶水啦、饮料啦，放一些东西。这甲大拢真简单的廖先生，外口修理厝甲回收，维持生活。一礼拜有2天，为新店骑乌托邦到放假，照顾情某甲囡仔。画了几天了？7天还是4？超1个礼拜了。今天晚上还明天要洗澡吗？本来说昨天，后来你没空。不然就晚上可以吗？好，可以，今天晚上可以。廖先生后生高中发生坠楼意外，致使伊瘫痪到今25岁伊原都在外口爸母照顾生活起居。平常都是妈妈照顾你吗？对啊。有时候半夜他会便就要清理。尿布还有吗？自救迄4人的经济来源，除了廖先生的薪水，还有6个月低收入户的补助。不过囡仔未来3顿要安怎？你说未来的生活，我没有想那么多因为你想越多，会造成我的生活上的困扰。因为这里要拆迁，未来要怎样，不得而知啦。对贫困弱势族群来讲，想要变身上直接、上快速方式，就是透过教育。不过在福业产愈差愈大的情形下，教育会当改变贫穷的机会是愈来愈无简单。真正经济弱势的孩子来讲，他大概只有3成的孩子可以进到所谓的公立大学就读，7成孩子就读私立大学当中，又有6成的孩子大概是读所谓的科技大学，属于成绩可能比较没那么好的
孩子，所以这影响他将来的一些就业的一些机会，都会有影响。传统是透过教育来改善这种贫穷世袭的效果，这几年已经变得不是那么好。但以外口教育改变的产假问题，和一旦落入边境线以下的家庭也是人口，想要摆脱产假难上加难，更加陷入产假的循环。贫穷受影响，就很容易让下一代就是复制原先贫穷的一些状况。除了经济补助的投入之外，怎么样让孩子累积，甚至累积他的社会资本？那这个社会参与过程里面，他可能还可以累积他的人际资本。强调的就是怎样去培养观念，家长的观念要培养，孩子的观念也要培养，脱离贫困的一些方案，比如说幼儿就有幼儿启励，像国高中就是少年展励，大专有青年购励，家长还有家长生活账户等等的，还有很多课业辅导方案。今日的贫穷没有代表以后都贫穷。我的理念是迎向阳光，一定要走出去。世界各国拢存在产假问题，生活在弱势贫困家庭的儿童，无选择甲投票能力，只能承受产假带来各种责任。向福利国家前进的台湾，是不是应该停下脚步，小反省一下？社会保护网敢真正有接住每一个坠落底层的人？